我是 Cammy， 我一定要跟大家讲一件我非常兴奋的事情，因为实在是太兴奋了，所以我一定要赶快拍影片跟大家分享一下。你知道前一阵子啊，如果说认识我或者是跟我很熟、很常见面的朋友就知道说，我的咳嗽已经拖非常久了，拖了差不多快2个月了吧。然后从之前我在上课的时候，因为我需要大量的讲话，所以我就会一直喉咙觉得痒痒的。然后但是你很知道说这不是感冒的那种咳嗽，而是就是痒痒的，想要咳一下这样子。然后也没有痰啊，然后我就想说，我就擦了一些叶类的精油在脖子或者是在胸口的地方，都会得到暂时的缓解跟舒缓。但是就是对于止咳这件事情，我好像看不到太明显的效果。那因为我自己是比较那种自然疗法的派系嘛，但是我又知道说，其实我们喜欢自然疗法的工具，但是并不代表说我们跟真正的西药啊，或者是医疗是相冲突跟对抗的，因为我们知道说我们喜欢用自然的工具，但是当这样的工具没有办法真正帮到我们的时候，我们还是要寻求正统的医疗，所以这2件事情是没有冲突的哦。所以我就去看诊所，那看了就是去诊所跟医生拿药，那诊所的医生呢，他就觉得听一下我肺部的声音没有问题啊，然后但是他就说咳那么久真的是也没有那么正常。所以他就开了一个周期的抗生素给我吃，然后并且就是开了一个转诊单，说如果我吃了没有效，再继续咳的话，就要去那个大医院做检查了这样子。那后来我发现，好，都已经开到抗生素了，我这一次就要乖乖的把抗生素吃完。没想到吃完了1个周期的抗生素之后，我燥咳，而且好像有越来越严重的情况了。我想说不行，那我真的要去看那个去大医院照一下 X 光，会不会是那种不是感冒症状，会不会是什么肺癌啊，或者是什么百日咳什么之类的，我不知道。我就觉得好像有点恐怖了，所以我就去大医院照 X 光。照了 X 光以后，那个医生也很疑惑，他说你的肺很好啊，没有什么状况。然后那我说为什么我会咳成这个样子？医生也可能不是那么明确的可以给我一个答案，他就说可能是空气吧，然后或者是你有点过敏这样子。但是医生也是警告我说，但是咳那么久真的也不正常，所以他还是开了药。那开了药以后，我还是觉得说没关系，因为我真的想要解决这个问题。因为我的工作又必须要大量的跟人家沟通跟讲话嘛，所以我就乖乖的吃了那个医生开的药，这样有没有？满满的都是医生开的药，我实在是很不喜欢拿这个，你知道吗？因为这就不是我的那个，有没有？药袋跟我就很不搭啊 ，style 就不搭。但是我还是乖乖的吃嘛，因为我想说，有病就是要看医生这样子，所以我就吃。但是后来我发现不对了，因为我真的乖乖吃药，但是还是一样燥咳，而且是没有变好，而且是好像有越来越严重这样子。一直到这礼拜这件事已经拖了真的快要满2个月了，然后一直到这礼拜，可能最近身体又太累啊，又很不舒服啊。那对，中间有一度我小姑呢，她因为我咳成这个样子，她帮我特调了，就是用很多叶类很好的精油，然后帮我弄成了就是滴在扩香机里面，然后叫我头呢靠近那个扩香机去蒸，就有点像是我们去诊所的时候去蒸的那种感觉，这样她就叫我乖乖的待在那个扩香机上面蒸个15分钟左右，然后我有照做哦，有没有效？有效，因为我真的觉得这样子蒸完了以后，呼吸道有舒缓很多，隔天有好，暂时好个几个小时。但是后来就发现，维持不久。但是这件事情我也觉得对我来说行不通，是因为我就是每天该做的事情都很多，然后时间很忙嘛，我不可能每天都花个15分钟头在那边一直蒸那个就是那个那个精油的那个扩香的空气这样子，我就觉得这对我来说真的是有点麻烦，虽然有点有效，然后所以我就妥协啦，我就吃了药了，但是我就发现没效，糟糕，我真的觉得我已经想不到办法了，就是天然的疗法跟那个西医的疗法已经没有办法处理我的问题，然后再加上说前一阵子就是工作很忙啊，然后行程很赶啊，又很累啊，然后我还一度就是又累，然后又自己又一直不停的咳，然后又气自己，就是为什么我连想要跟他讲话，然后我都没有办法好好讲，就是讲没有2句就咳，讲没有2句就咳。我现在讲完我这一阵子以来的所有的情绪，跟我所有的心路历程了，就是这样子。然后现在为什么我那么兴奋录这个视频，是因为我找到解决的方法了，你们知道吗？各位观众，我找到解决的方法就是，
昨天我有一个朋友呢，他就来我家，然后他也是看我咳的那么可怜，我真的昨天都还在一直咳，一直咳，一直咳哦。然后他就说，你要不要再想点办法？他就说他一定想要想办法帮我把这个咳嗽给治好。我就说好，随便你啊，你想你的办法。但是我还是觉得我快没救了这样子。后来他就说，你以前不是有去那个就是之前不是我去那个美国犹他州的时候有看到一款精油系统，然后后来我跟那个香港的那个领袖购买多一点的那个分量嘛，就是那个精油系统。他说你有没有试过用精油系统吸？我就说好像我没有试过，因为我想要快一点的话，精油就是擦脖子或者是擦喉咙嘛，对不对？或胸口。然后如果说我想要的话，就是扩香，但是这两件事情就是可能有效性没有那么及时，或者是说我没有办法那么频繁的补充。他说那你试试看精油系统。我就说 OK， 因为我知道我有这个东西，但是我可能没有那个习惯拿来使用它这样子。于是呢我们就把这个东西拿出来了，你看跟大家复习一下，因为以前我有拍影片介绍过它就是长这样就是还蛮精致的一个小木棍，然后里面会有那个棉片，然后这个棉片呢我就滴了一些，因为避免广告嫌疑，我就滴了一些叶类的精油，然后或者是一些也是针对呼吸道的叶类的精油，滴在这个管子棉管里面，那接着呢就把它塞进去。这样子，我们有做一点手脚让它卡住就对了，然后把它塞进去之后呢，我就用嘴巴就是这样子去吸它的精油分子，但是不是吃到精油哦，它就是只是那个空气而已。然后我就这样，我深深的吸了一大口之后，昨天我开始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我就狂咳，而且之前的咳嗽都是干咳，没有任何的痰啊或什么的，完全都没有，因为我不是感冒。但是我昨天开始吸了这个。就是精油的那种，可能是那个活性分子，然后是到你的喉咙，不是用鼻腔，而是用喉咙的方式这样吸进去的时候，我就觉得那个喉咙的那个舒爽感真的很明显呢。接着我就开始观察自己的状况，就是我吸，然后就咳，吸就咳，但是我把一些那个肺腔里面很深沉的，我根本没有感觉到我这一阵子咳是有痰的，但是。昨天我做了这件事情之后啊，那个痰就一直被我排出来，然后我就有痰，我就赶快把它排掉，有痰我就把它排掉，然后一直到今天早上，我是昨天下午才做这件事情，一直到今天早上，我就发现我的那种喉咙瘙痒，就是很忍不住一直想一直咳的感觉完全消失。我早上还录了将近2个小时的一个影片的视频。没有咳，我超开心的，而且没有那个痒的感觉完全不见了。这样子，我真的要超感谢我的那个朋友，这个朋友就是王韵婷，韵婷，谢谢你帮我想到这个方法。虽然这个东西我一直本来就有了，这样子，我还拿了，因为我家里还有一些，我还拿来想要把它当赠品全部送掉，这样，没想到这个东西它这么有效，对于那种久咳不愈。这是个人经验，我没有保证每个人都这样子，因为我这个影片想要给所有的人看，这样子久咳不愈对我来说很有效。而且我要分享一件事情，我在美国的时候啊，有曾经就是拿过那种食品级的精油，那我就是在那个时候，因为它又是食品级的，我就滴在喉咙，然后你们知道吗？真正把精油滴在喉咙的人就会知道说，精油这样子滴非常的苦。精油吃起来，它闻起来是香的，但是它吃起来就是苦到爆炸。然后我本来也是想说，我这样子吸会有一些精油的分子跟随着空气附着在我的喉咙，可能也会有苦的感觉。有趣的是，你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就是那个喉咙会有那种很清香的，而且是甘甜的味道，所以，但是你又不是吃到精油，我没有食用精油，我没有任何的那个，就是叫大家使用它，也不是把精油吃进去，而是就是吸它的那个味道，然后那个活性分子就是可以随着你的口腔进到你的肺部，而不是随着鼻腔，完全不一样。然后我就觉得我的那个喉咙真的被舒缓了，至少有70%以上这样子。所以我现在虽然我讲的有点久，但是我是要跟大家讲说我心中的那种惊喜跟振奋，然后跟愉快的感受，我一定要让大家知道，就是我总算找到就是有解决到我
大概将近2个月以来的那个咳嗽的情形了。大家有看我的最近的直播，也都或者是我拍的影片，就知道说我一直时不时就在咳一声，时不时就在咳，而且甚至讲的比较激动的时候，我就会咳到停不下来这样子。但是今天的我已经好了，有没有？超开心的。好，所以我现在发现我身上还有还有部分的存货，我应该不要想要把它送掉了，我要把它好好的留着这样子。如果说大家真的对这个有兴趣的话，再来私讯我吧。就这样子了，我的视频到这边，我要跟大家说再见，拜拜。